现在介绍的是 Kobe。然后 Kobe 呢是打完高中，然后没有去读大学，然后就直接去打 NBA。然后他打了已经快20年的球季了，然后还是在湖人队，从来没有转队过。那么他在湖人队呢，得了很多奖项，然后打球的风格呢也是好胜心很强，总是想要赢很多辉煌的战绩。这也是我很喜欢他的一点，就是不管球队落后多少分，然后他还是不放弃，好胜心很强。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他的那个精彩的动作。介绍是 Kobe 的特征，就是他得分的那个厉害的地方，就是不管你守住他，就是你怎么样去守住他，他也是可以轻轻松松的在你头上投球，然后并且把球投进，不管那个动作多么困难。你就把它拿下来。一传，好，先看。有哎呦，超小声的。老师在那边。不会，球姐。刚刚什么录？对啊，那么小声。那么小声，录个屌。我刚才开那么小声。但是超小声。放在那个地方，而且要下课了，剩7分钟。然后那个 Kobe 是那个我从小的那个偶像，因为他就是球队的那个领袖，然后常常带领他的球队迎向胜利，并且永不放弃。虽然说他今年打完就要退休了，但是他辉煌的记录还是会在 NBA 保持下去。对，也有望在明年进入 NBA 的名人堂。名人堂就是 NBA 一个特殊的怎么讲？特殊的机制啊，就是你退休之后，然后经过几年，他就会认可你进入名人堂。名人堂的意思就是里面的人全部都是历史有名的球星，这样，就是莫大的殊荣。好，我今天的报告就到这里，谢谢。